大家好，欢迎收看《万象奇谈》，我是大象。相信很多人多多少少都听说过币圈一夜暴富的故事，但2022年的币圈大佬们似乎过得都不怎么舒服，不是一夜暴富，就是海外逃亡，甚至在1个月内，币圈3位顶级富豪连续离奇死亡。公开资料显示，2022年初，加密货币总市值还超过3万亿美元，年底就暴跌至8000多亿。比特币投资者一年血亏13597亿，币圈首富身家一年缩水5800亿。加密货币女王卷走400亿后人间蒸发，成为头号通缉犯。估值320亿美元的币圈第2大交易平台 FTX 5天破产。创始人160亿美元身家一夜归零，比特币价格更是累计跌幅超过75%，还有12000多个币种直接成了1个月无交易的僵尸币，无数投资者血本无归。网友们不禁感叹：币圈一天，人间一年啊！今天我们就一起回顾一下，在过去的2022年，魔幻币圈带来的魔幻故事。2022年的11月前后，3位正值壮年的币圈亿万富豪离奇死亡，有人突然溺水，有人在睡梦中意外死去，有人莫名坠机。短短1个月内，3位币圈大佬先后离奇死亡，一时间流言四起，阴霾笼罩着整个币圈。相比上面3位离奇死亡的币圈大佬，华人币圈大佬们似乎也没好到哪里去。大部分的华人币圈大佬不是逃往海外，就是神秘消失，甚至有人至今仍在被全球通缉。就连前几日5一假期期间发生在巴厘岛的离奇情侣命案里面，已故年仅25岁的广西男生也被蒙上了一层关于币圈的阴暗财气。鼓励大象马上开始。为了方便故事的叙述，今天这些离奇的案件需要从2022年11月11日发生的一件大事讲起。去年的双11当天，币圈全球第2大加密货币交易平台 FTX 突然暴雷，72小时60亿美元被挤兑，刷新了当年币圈的最惨记录。5天后 ，FTX 宣布破产，320亿美元灰飞烟灭，10万债权人血本无归的同时，创始人山姆·班克曼·弗里德160亿美元的身家一夜归零。紧接着，虚拟货币贷款平台 BlockFi 也突然申请破产。受此影响，大家相对比较熟悉的虚拟货币比特币应声跌至历史最低点，相较于历史最高点，累计跌幅达到75%。然而，伴随着币圈金童的神话破灭的同时，这仅仅是一个开始，更离奇的事情发生了。2022年10月29日，多米尼加境内的一个小岛波多黎各的一个海滩上，一名冲浪者在水中发现了一具尸体。发现时，这名死者身着衣物整齐，手里还拿着个钱包。后经当地警方证实，这名死者不是别人，正是以太坊上自动化抵押贷款平台的联合创始人尼古拉·穆舍吉安。尼古拉的死亡是在接下来1个月内将要发生的3起币圈大佬们神秘死亡案件中最不寻常的一个。之所以说尼古拉是这3起事件中最不寻常的一个，那是因为就在尼古拉溺亡的3个小时以前，2022年10月28日下午16点57分，尼古拉在推特上发布了一条推文，推文写道 ：CIA、摩萨德和一些恋童癖经营者正在波罗里各和加勒比海岛屿上运行着某种交易诱骗勒索团伙，并称他们会把我折磨致死。众所周知，推文中提到的 CIA是美国中情局，摩萨德是以色列情报和特殊使命局，这2个机构和俄罗斯联邦安全局以及英国军情6处并称为世界4大情报机构。尼古拉成长于美国堪萨斯州，父母是俄罗斯移民。2017年，他搬到了佛罗里达州，专注研究加密技术，并对多个区块链项目的发展做出了贡献。最为人所知的是，尼古拉是 MakerDAO 的早期技术伙伴，而 MakerDAO 是以太坊上自动化抵押贷款平台，同时也是稳定货币贷的提供者。尼古拉本人显然也是收入不菲，他曾向母校卡耐基梅隆大学捐赠140万美元。尼古拉的这条推文立刻引起了人们的关注，这条推文至今仍然能够看得到。在评论区，有人艾特推特的新老板埃隆·马斯克说：“请保护好这条推文，并且要格外留意让你删掉它的人。”著名脱口秀演员乔·罗根在其博客节目中谈论该事情，连称此事很疯狂。
推文的内容已经不是尼古拉第一次有类似的言论，他曾多次发推文暗指撒 A 等会对他不利。值得注意的是，尼古拉有精神健康问题的病史，其父亲甚至前往波多黎各陪伴左右。一些人认为被害不过是尼古拉的妄想。纽约邮报报道，警方透露尼古拉的死因调查中，他们并不认为是谋杀。与尼古拉相识的币圈从业者布洛克皮尔斯则说，他起初也对尼古拉之死感到困惑，但在葬礼上与多位尼古拉的亲属朋友交谈过后，他认为这并不是一场谋杀。其父母认为可能是他在冲浪时不小心被卷入了海浪之中，就是这么狗血。然而暗潮涌动的币圈向来不会缺少这种传奇狗血的都市传说。紧随其后的是全球虚拟资产服务提供商琥珀集团联合创始人库兰德。2022年11月23日，库兰德被人发现时已经离世，年仅30岁。根据该集团公司的官网信息显示，琥珀集团的总部设在新加坡，该公司当时估值近30亿美元，其业务遍及雅典、日内瓦、迪拜、中国香港、伦敦、东京等地。而库兰德本人于2019年登上了福布斯30位30岁以下的富豪榜。但与币圈的许多公司一样，琥珀集团正遭寒冬重创。2022年9月，裁员人数已经占到全公司人数的10%。库兰德曾在高盛与摩根士丹利工作过。2017年，和同事们共同创立了这个交易平台，并将市值经营至2022年年初价值30亿美元的高度，成亚洲金融科技的独角兽之一。在过世的前2天，他还在为 FTX 的风波发声，安抚惶惶不安的投资者，并和投资方进行谈判，商讨融资力度，计划达到100亿美元的估值。可就在交易达成之前，人突然没了。库兰德的死讯由公司发布的声明而被外界所熟知，但声明中只表示他是在睡梦中死亡，死亡地点、具体原因等都未提及，只说了3个字：非他杀。就在库兰德离世后的第3天，当地时间2022年11月28日，俄罗斯驻巴黎大使馆证实了维亚切斯拉夫·塔兰的死讯。这位53岁的亿万富翁是俄罗斯3大外汇交易商之一，创办了外汇俱乐部和交易平台利博泰克斯，其中后者的标的物包含了加密货币。平台业务遍及全球120个国家，有超过250万用户。根据当时媒体的报道，塔兰于11月25日乘坐直升机由瑞士飞往摩纳哥，他是飞机上唯一的一名乘客。途中坠机时，飞机上只有2个人，另外1人则是35岁的法国飞行员，2人无一幸免。殒命地点靠近摩纳哥的海滨自由城。值得一提的是，原本有一名旅客计划搭乘这架直升机前往摩纳哥，但其在起飞前最后一刻取消了这趟旅程。有俄罗斯媒体认为，这次空难是因为塔兰有太多的仇家，他曾通过让俄罗斯公民参与货币投机活动，并向其保证能以最低投入赚取最大回报，大赚了数百万美元，令大量投资者血本无归。比起上面3位离奇死亡的币圈大佬，华人币圈大佬们似乎也没有好到哪里去。大部分的华人币圈大佬不是逃往海外，就是神秘消失，甚至有人至今仍在被全球通缉。2019年初，闻名全球的巴菲特午餐以3150万元的天价被拍下，而幕后神秘人正是孙宇晨。然后他的骚操作震惊世人。在接下来的1个多月的时间里，孙宇晨接连3次放了股神巴菲特的鸽子，并最终取消了这次午餐。2017年，通过波场收割数十亿韭菜后，孙宇晨一溜烟提桶跑路到了美国。尽管通过超能力，孙宇晨获得了南美洲小国格林纳德常驻世界贸易组织代表大使的身份，但这张护身符并非绝对安全。2022年，孙宇晨因涉嫌洗钱、诈骗、内幕交易、躲避禁令等罪名被美国 FBI 国税局调查。这意味着孙宇晨的逃亡之路已经进入了死胡同，法律的爪牙已经顶上了孙宇晨的咽喉。烤猫这个名字，币圈外的人很少有人知道，但在币圈这个名字的背后，曾经是币圈第一人。
考猫真名蒋信宇，1986年生于湖南邵阳。2001年15岁的他以全国总分排名11的成绩考入了中国科技大学少年班。2011年25岁的他去耶鲁大学访学读博，这个成绩可以说是同龄人中的佼佼者，诸多家长羡慕的天才少年。但天才少年蒋信宇仅仅是考猫的 A 面，B 面考猫则在2012年，当时的比特币还鲜有人知的年代，他已经在虚拟货币的领域里混得风生水起。2013年，考猫在深圳建立了考猫矿场，其算力一度占到全网算力的42%，帮助他在3个月内赚了2个亿。然而，2014年底，考猫却离奇消失，没有留下只字片语，他的失踪疑点重重，被币圈人士称为币圈10大未解之谜之一。赵东，墨迹天气联合创始人兼 CTO，2012年退出团队，卖掉股份。有钱有闲的赵东最后选择了进军币圈，并结识了宝二爷、李笑来等一众币圈知名人士。在花了100万炒币大赚之后，开始投资挖矿。传言他当时至少拥有超过1万个比特币。2020年，赵东因涉嫌洗黑被抓。说起这次赵东被抓所获利的金额，你可能会轰然大笑。据公诉人所述，赵东团队为天天向上平台部分资金提供了虚拟货币场外兑换业务，可查实所涉交易金额达到2000余万元，按持股比例70%分配收益，赵东获利3万余元。对，就是这3万元，赵东栽了跟头。最终，赵东认罪认罚，判处2年有期徒刑，并处罚金。赵宏才，老韭菜们无人不知无人不晓的一个名字。他本是一个高中毕业的牛肉贩，一个偶然的机会接触到了比特币，从此投身币圈，化身宝二爷。2016年，郭宏才穿着大裤衩和拖鞋跑去参加达沃斯峰会，并在一群西装革履的金融人士面前大言不惭地说，比特币的市值会超过所有国家的 GDP。此言一出，一炮而红。通过给各种空气币站台的方式，郭宏才与项目方一起大刀阔斧的割韭菜，仅仅几个月的时间，便赚到了别人几辈子都赚不到的财富。2017年9月，发币被国家定性为非法集资，心虚的郭宏才迅速携家带口搬去了美国，并在极短的时间里拿到了绿卡。之后，他花了大概500个比特币买了一座1万平米的庄园，取名韭菜庄园，还在庄园里开辟了一小块地种了韭菜。最后还有一个不得不说的人，赵长鹏。1977年出生于江苏连港，曾担任过彭博社技术总监，目前是币安 CEO 和比劫科技 CEO。2021年11月，中国财经杂志曾报道，赵长鹏身家已达到900亿美元，超过农夫山泉董事长钟闪闪的4244亿元，成为华人新首富。但随着币圈退烧，他的身家也是飞速缩减，截至2022年6月15日，已缩减至102亿美元，蒸发幅度近90%。2022年5月，伯克希尔哈韦萨公司股东大会上，股神巴菲特早已说出比特币本质，它并不是一种有生产能力的资产，它的价值就是取决于下一个人给上一个拥有比特币的人付出多少。宝子们，听起来怎么那么像老鼠会式的传销啊？他表示，就算全世界所有的比特币售价仅25美元，也不会买，因为我不知道能拿它做什么。不管怎么样，我需要再把它卖回给你，因为它没有什么用。而公寓可以产生租金，农场可以种植食物。巴菲特还说，我不知道未来1年、5年，亦或是10年。比特币的价格是涨还是跌，但有一件事我很确定，那就是它不会产生任何实质性的东西。而巴菲特的搭档芒格对比特币的态度似乎更为反对和言辞激烈。他说，在日常生活中，我试着避免做愚蠢和邪恶的事情，避免让我在别人面前看起来很糟糕，而比特币符合这3点。首先，投资比特币是愚蠢的，因为它的价值仍有可能降至0。其次，它是邪恶的，因为它破坏了联邦储备系统。第三，有些国家禁止使用比特币，这是明智之举，但也让我们看起来很尴尬。事实上，他俩一直对加密货币持否定的态度，而巴菲特更是将比特币誉为老鼠药。
现实就像他们认为的那样，当市场预期美联储将宣布加息，美元升值，投资者们就开始疯狂抛售比特币，其价格也会随之大幅下跌。当这些玩家都不再达成比特币值钱的共识时，它还不及一块垫桌脚的木头有用。如今，虚拟货币已经彻底成为炒币客们的资本战场。曾经吹嘘的无监管、去中心化、无国界，到头来不过全是泡沫，没有产生任何价值。而那些曾经赫赫有名的币圈大佬们，跑的跑，抓的抓，死的死，只留下了一地鸡毛。以上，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记得订阅万象的频道，平安顺遂。